iPad 坏了不要慌，我来给你讲一讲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子辰科技，我是赵彤。今天我收到了一台 B 站粉丝发来的 iPad mini 5，这是一款2019年发布的产品。它的性能呢非常的不错，但是它进水了。进水了之后呢，现在就不开机了。接下来我把它拆开，我们来一起看一下里面发生了什么。由于这块主板呢是用很多的胶粘在后壳上的，拆的时候呢比较费时，所以我已经把这个主板拆出来了。当我们拆出主板的时候呢，我们能够看到这台机器的主板呢在这个位置已经严重的腐蚀了，那么在这个位置也是进水腐蚀了，还有呢就是这个接口也是一样。另外一方面呢，我们通过观察，我们能够看到这块显示屏呢也已经在接口的位置已经烧毁了。另外一方面呢，从这个位置我们也能够看到已经烧掉了，还有屏幕的这一侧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在显微镜下来好好的观察一下，看看它进水之后到底变成了什么样子。现在我们看到的位置呢就是显示屏的接口，我们能够看到在显示屏接口的位置呢有大量的腐蚀的情况。我呢先把它来清理一下。清理之后呢，我们能够看到这两个件呢已经都黑了，已经烧黑了。好的，其他位置还蛮好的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也需要简单的清理。之后呢，就是在电源的旁边，这里有一颗电容比较严重，已经掉了，它应该是已经烧坏了。接下来是这个位置，这一颗呢就是我们看到的呢是 A12 的 CPU， 旁边这个位置也有进水的痕迹。最后呢就是这个位置，后置摄像头以及开机排线的位置。接下来呢，我再把它的显示屏的接口也简单的清理一下。它一共在显示屏上呢有3条排线一个是负责这个指纹的，然后一个是触摸，另外一个就是显示。那么这个现在我们能看到腐蚀非常严重的是这个管显示的这个接口，我现在清理一下。这个显示屏的这条排线是非常严重的，我把它取下来。接下来我们把它装到外壳里，然后上电试一下电流，看看这块主板能不能开机。接下来我们上电看一下这个主板能不能开机。我来按一下开机键，好，可以，触发电流正常，可以开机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装上屏幕，看看屏幕能不能显示。那么插上充电器。好的，刚才我已经听到了声音，就是接上充电器的声音，我们再来一次。好的，说明呢机器已经开机了，但是这个屏幕呢是不能显示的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维修，看看能不能尝试把这个屏幕给它修好。接下来我们先处理显示屏的这个显示接口。这个座子呢
有几个点已经严重的腐蚀了。那么是有这里我们能够看到1、2、3、4、5个点，其中这个点呢已经焊盘已经没了，它的根儿没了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把它刮开来，给它飞个线上去。我先清理一下。我们能够看到这个引脚呢和上面的触点已经烧断了，那我们需要用锡把它连在一起。我给它上面多上一点锡，还是不够多。好，已经连上了。接下来我们来处理屏幕的这个位置，这是屏幕内部的一条排线。我们先把它取下来。好的，那么这里呢是比较严重的。我们首先来处理这个座子，我先把它刮亮。我们能够看到这颗针已经断掉了，它已经跟焊盘脱离了，那么说明下面的焊盘呢已经烧坏了。另外呢，这一颗也是，我用刀片来轻轻推它的时候，它是可以移动的，这个也是一样。那么这个呢就没什么太大问题，这应该有3根针是需要我们重新把它焊接和牢固的。那么先把它刮亮，否则的话呢我们是无法给它上锡的。接下来呢我们要处理的是下边这个位置，我来放大一下。我们已经看到了上面的呢这个引脚的话呢已经刮亮了，这样才能上锡。下边的话呢，我们需要把它的焊盘刮出来。好，接下来上锡。
显示屏的接口2个接口呢，我都已经处理完了，主板上的座子我也处理完了。接下来我们把显示屏装上，看一下有没有修好。那么现在呢，显示屏我们已经修好了。看，我们能够看到显示屏已经能显示了，但是我们能看到有一些水波纹。那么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如果屏里边的水蒸气干燥掉的话，可能这些水波纹会稍微的减少下去一些。但是呢，屏幕的工作现在也确实是正常了。这些呢是一些背光纸上的残留的水痕，这个暂时是处理不掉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和用户联系一下。要一下密码，然后来试一下这个机器其他的功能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来试一下功能。好的，我们首先来试一下照相功能。OK， 照相功能没有问题，前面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再来试一下亮度可以调节，试一下声音。非常完美。试一下录音麦克风。我们再试一下 WiFi， 没有问题。蓝牙可以打开。OK， 开机键没有问题，边键，OK， 没有问题。这台平板电脑呢，我们已经维修完成了，它的所有功能我已经试过了。那么之后我可以把它交还给这位网友了。从视频中我们能够看到，这台平板电脑的显示屏部位置进水之后烧得非常的严重。那么这种情况一般我们会给它更换一个屏幕总成，但是这位网友觉得这个维修的费用会非常高，希望我们能给他减少一些损失，所以我们把这块屏幕给它修复了。那我们能够看到，现在这块屏幕呢已经可以正常的使用了。我们不仅维修苹果的手机，同时苹果的全线产品我们都是可以维修的，所以大家在遇到问题的时候可以第一时间联系我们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，请关注我们。我们下期节目见，拜拜。老板，手机进水能修吗？把手机拿过来给我看一下。哎呀，你先告诉我能不能修好。那你不给我看，我咋知道能不能修好啊？你告诉我能不能修好，能修好我就去捞去，修不好我就不费那劲了。嗯。